小伙伴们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迷你世界中的杀虫炮有几种？众所周知，杀虫炮的体型非常的大，并且我们人类可以把它拿在手中上天空发射沙子。有很多小伙伴告诉我杀虫炮只有一种，错，其实迷你世界中的杀虫炮有两种，你们知道吗？众所周知，击败杀虫就会掉落杀虫炮，如果你见过杀虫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杀虫的生长环境就在沙漠中，我们杀死杀虫以后它就会掉落它的物品杀虫炮，我们可以把这个东西拿在手中。但是我和学姐发现还有一种杀虫，它的名字叫做沙原领主，而我们击败它以后它掉的可不是杀虫炮。你手机表情包中的第一个就是此时沙原领主的心情，小伙伴们把它发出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当它死亡以后，小伙伴们你们看，它掉落的这个杀虫炮的名字叫做沙之咆哮，并且我们也可以把它拿在手中，和杀虫炮十分相似。官方大大说它是威力巨大的炫酷手炮，所以说在迷你世界中杀虫炮有两种，一种叫杀虫炮，而另一种叫沙之咆哮。小伙伴们你们知道了吗？点个关注，下期继续。